4月9號，朝陽區酒仙橋街道二街坊升級為高風險地區，居民被要求足不出戶。當地居民上傳嘅視頻顯示，當天上午大批武警喺當地集結，準備封城。據講10多萬人將會受到影響。喺下午，當地嘅小區、商店同埋醫院等等都被封，有啲小區嘅門外仲有警察防守。所有九元角小區全部封了，所有的飯館全封。九元橋根本就不是封了一個小區，是所有小區全封。這是醫院，所有的商業全部關門，郵政都封了。當地居民話，賣菜嘅自由市場亦都封咗起嚟，菜亦都搶光啦。同時，當局仲封鎖咗外圍嘅縣市道路，連接河北省廊坊市、香河縣、大廠縣嘅公路都被封。北京東南方向嘅進京道路被截斷。喺北京上班嘅人都唔能夠進京上班，企業亦都無法同北京進行商業嘅來往。